海林小江给您看一下挖掘机破碎斗，破碎岩石混凝土的。这个是装在挖掘机上的，一般最小20吨的挖机。看一下啊，这个是档口是根据您的挖机的要求来做的，挖机大小不同，开档尺寸就不一样，所以需要定制，工期大概10天左右。然后里边有耐磨钢板，里边有那个锷板，这个锷板是非常结实的，它可以上下互换，左右互换。哎呦我操！